娃娃，娃娃，那什么？娃娃，娃娃，我回去了，回去，回你自己笼子去，娃娃来，回去了，回去。回去，把你儿子打死得了。回去，娃娃，你给我回去。你也不是个好兵，关你屁！过来坐下来。以后你跟你儿俩轻点闹啊，你把他再弄死得了呗。好不容易生就这么一根独苗，你天天就这么揍啊，娃娃，坐下，坐下来，坐下来。坐下来，别动，坐下，坐下，坐下，爸爸听话，来，过来，爸爸来，上这来，来，坐下，坐下，不许动，坐好了，别挠我。闹太狠了啊，闹太狠了，过来帮我来，过来过来，你老实一会儿啊，你怎么这么兴奋的，妈妈啊，闲不住啊，这孩子都太热了啊，那刚才闹的吧，是不是让你出去跟别人打一圈，你睡两觉，你看你热不热，你不得呼吗哈，对不对，你看别的狗，你看人小花二宝，人就不热，你趴那不动它，是不是，他们就不热啊。我们这天，东北这天非常舒服了啊，就晚上骑个自行车啥的都得穿外套了，老铁们凉了。白天有点热，那晚上是真凉，是不是很舒服啊？花花的花在那儿呢啊！孩子闲不着啊，没上小黄车是不是啊？那呗，小黄车都没上啊，上。
上。可以随便发，这人气票有什么用啊？我也有干啥呢？人气票有就送一送呗，是不是？啊，发一发没事儿啊，这玩意儿没事儿，不对我肯定是有好处，没有坏处，是不是的？啊，有的话你喜欢我，你就给我送一下子啊！感谢感谢老铁们啊！有一段时间没拍视频了啊，老铁们啊，有一段时间没拍视频了，就是吧，家里面我亲姐、亲妈啊，一回来之后，就每天吧就陪他们一起吃吃喝喝啊，逛逛，是不是啊？也没有心思干别的了，所以说这段时间就耽搁了。今天把我母亲送上飞机了，回，又走了，然后从明天开始就正常了，老铁们，明天开始恢复拍段了，正常直播了，啊，也正常卖货了，啊，感谢大家啊，感谢我肉鱼姐啊，谢谢，啊，感谢大姨夫啊，谢谢，哎呦我这人气票这么多呢，啊，有用啊这玩意儿是不是啊？上票啊。这么多的吗？三种月饼哪个好吃啊？月饼吧，味资源这个是，就是它是专门做这些零食啊，然后啊月饼专门做这个厂家啊，它是味道肯定是没有问题啊。流心月饼它属于南方那种糕点式的月饼啊，如果你喜欢吃，你可以拍这种啊。然后那个二号链接这个流心月饼，它这个吧。就是怎么说呢，稍微有关我觉得是有点小贵啊，我觉得是有点小贵啊，因为它比较小啊，它比较小。然后愿吃这种流心的啊，你可以拍这个。三号店就是东北老式月饼啊，像那种五仁的啦，是不是豆沙的啦啊，那种愿吃老式月饼你就拍三号，而且它是礼盒装的。啊，可以送送礼啥的，是吧？亲戚啊，朋友啊，送送礼也挺好，是吧？就一份心意啊。要送领导的话，我建议你别拍这个啊，因为它礼盒，啊，不是说那么特别的高档啊，铁子们啊，啊，不是说那么特别，就送亲戚朋友还是比较好。啊，就这几样啊，需要你们去拍啊。过两天我把样品拿过来让你们看啊，啥玩意儿都没整啊，啥玩意儿都没整啊。下午还不饿吗？下午暂时不那啥了，老铁啊，我就看看啊，拍一号链接了，行啊，一号链接好吃啊，放心拍，感谢我姐支持啊。二宝吃啥呢？二宝吃没了，二宝吃的是磨牙棒啊，磨牙棒。啥时候带二宝和万万出次国？我还没出过呢，老铁们啊，呵呵，我还没出去过呢，我也想出趟国，咱不知道外面世界啥样，是不是？咱也想去看，咱也想去看看啊，我也想去转转。啊，给我大孙儿倒点水。啊，大孙儿，来吧，大孙儿，喝吧。大孙儿啊，大孙儿，你回去来。大孙儿回去来，回去大孙儿的，回去喝水，喝水，铁蛋子喝水，喝水，他不喝啊，不喝拉倒吧，啊，这不喝就算了啊，哎，没有啥事儿啊，老铁啊，也没有啥事儿。然后我现在领他们先吃饭啊，吃完饭以后啊，咱们聊会天好不好，老铁们啊？等到过两天正常直播了，没啥事也给你们表演点节目，玩点游戏啥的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铁蛋放上了，铁蛋放上了，他老跟万万闹啊，老跟万万闹。我觉得吧，说实话，我要把万万关起来，小二宝。你把那个袜子给我拿来，那是你妈的袜子，不许动这里的东西啊！阿宝 ，no， 去。辣椒酱好吃吗？哎呦，这个酱真好吃啊！老铁们，你们平常想吃那种鲜辣椒酱，你们可以拍这个啊，拍这个1.9块一个啊，家人们，1.9块一个，
啊，拍单10个，这小玩意儿真挺好，老铁们，人性化啊，这你们吃不了，来下去了，这玩意儿非常人性化啊，看到吗？这里面有，这一箱是10个啊，10个，1.9块一个，下去玩玩，你起来来，你啥玩意儿？你在想啥？你回去，给你们看。让我看一下啊，咱这个鲜辣椒酱啊，咕嘟辣，好评嘎嘎的，老铁们啊，这小辣酱啊，平常不太愿吃饭的啊，愿吃点辣的啊，来这个，你们拍吧啊，辣吗？我觉得还可以，家人们啊，我觉得还可以啊，我拿筷子，我尝尝它这个怎么样啊？我那天尝了，我忘记到底有多辣，什么辣度。啊，我拿根筷子，我先尝一下，看这个是真好吃的啊！二宝，来，你给我来，都介绍一下，我先不都介绍了啊，你们先拍着啊，家人们啊，我先尝一块头啊，哎呦，嘎嘎香，还不是说那种特别咸啊，不是特别咸啊，特别香啊。辣度呢？我觉得我可以接受啊，因为我平常我不是特别能我是你爸。你咬我行，没事啊。你说你虎啊，你跟他干啊，你能打过二宝啊？我看看你来。你是真厉害啊，你是真厉害啊。啊，这就是我从小到大养成的习惯。你再怎么打，你知道吗？既然也好，他不真下口，老铁们。对不对？外面真正打起来那狗咬住它不松口了，对吗？对不对？它只是为了示威啊，只是为了不让别人抢的东西，是不是？阿宝啊，你别研究那箱子里的东西，那你妈的东西，熊孩子啊！老铁们，你们拍吧啊！这个 good luck 这小辣酱真好吃，家人们啊！就平常你就点馒头，就点炒饭啊，就这玩意儿吃炒饭没治了，家人们啊！就点炒饭，就点馒头，喝粥都可以啊！拍吧，啊，拍吧，这小辣酱啊 ，good luck 啊 ，good luck！ 而且它非常方便啊，这一小罐，基本上一家两口、三口的一顿就给你造了，是不是？一回拍10罐，咱每一罐都吃的是最新鲜的啊，现开现吃，是不是？吃不了，它也非常人性化啊，吃不了。如果你吃不了，铁子。啊，他还给你这一箱里面还配了几个盖儿，啊，那种塑料盖儿啊，往顶一扣，吃不了把这玩意摘掉，往顶一扣，哎，你再吃个一对两对的，没事儿啊，放冰箱里是不是？他有塑料盖儿，还给你配几个盖儿啊，非常好了，老铁们啊，想拍这个辣酱的啊，你们可以试试啊，真的嘎嘎好，嘎嘎香啊，嘎嘎香啊，不是特别咸啊，不是特别咸啊，鲜辣椒酱。来吧，老铁们，再给你们看看啊，看到了吗？这也是属于香菇鲜椒酱啊，看着是不是就有食欲，家人们？看着是不是就有食欲？我现在老想整点馒头了啊，或者整点方便面的。嗯，还有香菇的那股香味儿啊，还有那个鲜辣椒的那股鲜味儿啊，挺好。下饭神器，来，小罐的携带方便，对，方便不说吧，就你平常啊出门啊，是不是？哎，都可以带的啊。还有啥？你就平常啊，你要烤肉啦，是不是？哎，可以蘸点这个酱吃啊。你肉啊，搁点生菜，是不是？啊，搁点辣椒，搁点蒜片，哎，就这个酱你嘎嘎好。
啊，反正吃法挺多，老铁们，蘸馒头啊，和米饭吃，和粥喝都行啊。愿吃辣的，老铁们来点。它这是有辣度的啊，是稍微有一点点辣的。我觉得，我平常我不太能吃辣啊，但是我能接受了。啊，它不是说让人辣的脑瓜子发麻，你知道受不了那种辣啊，我能接受了啊。要是一点辣吃不了的，你别拍铁的啊。稍微能吃点辣，愿吃辣的你拍吧，真的挺幸福的啊。来来来，二宝，19.8几盒啊？它是1.95一罐啊，1.95一罐啊，19.8十罐呗，铁子，是不是？19.8十罐啊，就这个东西。古德拉克啊，一罐是80克啊，十罐不就相当于800克吗？是不是？1斤6两的辣椒酱，是老铁们可以了。你现在买一斤辣椒还多少钱？还2-3块，3-4块吧？是不是啊？给你做成酱，里面还有香菇啊，加上这个包装、运输乱七八糟的，是不是、啊？还可以，老铁们啊，挺合适。不说都没怀吗？都没怀，真都没怀，老铁们。再回去讲一讲。嗯，好了啊，等他吃饭。万万你回去了，回去万万了，回去啊。二宝回去了，二宝回去了，回去。老铁，你们信不信？我就笼子门我不打开，他妈一会儿我盛饭的时候他妈也不出来。二宝，你回去了，回去了。老铁们啊，就买完这个辣酱，回头我下回我再卖的时候，老铁们，你收到货了之后，你们一吃好不好吃？你来我直播间给个评价啊，家人们。回去了，我挺期待二宝和小花的宝宝啊。那你期待还得等6个月，老铁们。没回上啊，回去了，阿宝了，回去了。嗯，小花不许出来，坐下来，坐下。行了，别啃了，别有有种咬我一口。阿宝回去了，小花回去了。想看看流心月饼，流心月饼我这现在没有样品，没有样品，老铁们啊，没在我这，都在我媳妇那儿呢，啊，都在我媳妇那儿，老铁，哪天呢啊，等哪天我想起来了我给你拿过来，因为我不敢说，想起来我拿过来啊，我给你们看看啊。二宝啊，你回去来。二宝，二宝啊，回去来。啊，是不是渴了？我等都在等水喝呢啊，好喝啊，好吃啊，家人们啊，没拍辣椒酱可以拍一单啊，先给孩子们喂点饭吃。万万你回去了，万万回去了，回去。二宝回去了，回去，回去。你俩先在一块待一会儿啊，先培养一下感情啊，互相道个歉啊，刚才起冲突了，好不好？这俩熊孩子家打起来了。好，嗯，我把大孙儿放进来，家人们啊，把大孙子给放出来。来吧，大孙子。
玩那玩意儿吗？啊？准备开饭啊！对，是哪个饭忘了？你包里有没有蛋黄？二包里好像没有。啊，二包里也没有，没事，那有小蛋黄啊，有原先的小蛋黄。怀孕了没怀上啊？没怀上。铁蛋在旁边呢啊！铁蛋吧，我不能把它离二宝太近。为啥呢？离二宝一近了，二宝就吼他啊，护食儿，铁蛋就不敢吃了。离得远点，二宝感觉对他没有威胁，就他就不护食了。就这么事儿，所以说他们现在吃饭都是这种阵型啊、嗯。他们仨你贴多近都行，挨一块儿都没事啊。铁蛋子就不行，离近一点，二宝真厉害。因为咱家二宝是老大，你知道吗？地位在这儿呢，对不对？你不服二宝的也就小花现在，是不是？刚才还跟二宝干起来了，这家伙好像没让二宝给咬死呢。这一天，铁蛋长大成人了啊，不是长大成狗了啊。啊，长大成狗了，他变成人可麻烦了，知道不铁了？铁蛋儿也二宝大了，他已经比二宝大了，铁蛋吧，已经比二宝大了，明不明显？是不是已经很明显了？
腿也比二宝粗，是不是？腰也比二宝粗，脑瓜也比二宝大，尾巴也比二宝长，怎么瞅他都比二宝大。哎呀，小花一吃完饭这么丑呀，也还是有点像怀孕了，是不是？你家该溜的不是老大吗？那该溜的不是老大啊，他在我们家地位啊就比铁蛋高一点啊，地位还是不是特别高啊，但是他脾气大，小哥啊，你别看我们地位低啊，别人轻易不敢惹。是不是老铁，你别过来啊，吃一嘴巴子埋的东西，你别过来磨我。真该给洗澡了啊，真该给洗澡了。铁蛋多少斤？没量过，老铁们，好久都没量了。我估计现在五十多斤肯定是有了，五十几斤肯定是有了。哪天我给他量一下子。洗过澡是不是？搅个手指盖儿啊，沐浴更衣以后我给他量，咱们看看铁蛋有多沉了，是不是？一个饱嗝下来 ，OK 了。真厉害啊！感谢大家伙送人气票啊，老铁们，咱们把红心点点就行啊。人气票要是花钱，大家伙就别送了啊。不花钱的送都行啊，家人们。你干啥的，春儿？啊，你干啥？大家啊，人机票花钱就别送了，家人们啊，免费的送一送去。你们搁哪整的人机票啊，老铁们？啊，现在还收着孩子们，收拾。刚才一家我都差点给我干急眼了，打的太狠了，有点，我瞅着都有点心疼了啊，真揍啊他是，啊老铁们。是不是啊？你看，送人气票上人，是不是老铁们？真上人了啊！免费人气票今晚这么多，这是为啥呀？为啥这么多人呢？这么多人气票呢？感谢大家啊！免费的，是不是？哎呦，还有200的送，真过瘾啊！感谢老铁啊，谢谢大家啊，啊上人的看，这哐哐的啊，人气票一送就上人啊。就是这样随便送吗？这玩意儿分不清哪是铁蛋儿的啊，趴着这是铁蛋儿，铁蛋儿跟万万，反正我是一眼就能分出来啊。铁蛋儿它总体来讲它还是小啊。你俩干啥呢？出来来，沙发垫没晾，刚晾干你就给我霍霍了，没来得及铺上。二宝你给我出去。啊，粉丝团等级高的就多，是不是？感谢啊！行了，咱留点啊，留点，老铁们啊，别送了。二宝，你干啥呢？我回去了。你大爷的小，小二宝，你妈的袜子你就这么霍霍，你妈回头得干我。
我揣兜里，我看你怎么霍霍。带他俩检查咋说的啊？带他俩检查，刚开始是大夫给检查的啊，做的 B 超，两个狗狗都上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这个全给我了。跑我真跑你一个！大夫查完一圈之后，告诉我俩都没有啊，都没查着有孕啊。然后我不相信啊，大夫感觉也不太可能。然后院长来了，院长来之后亲自又做了一遍，啊，都没有，是不是？刚确诊了，肯定是没有啊，因为他俩的天数啊，如果有的话是非常明显啊，肯定是没有，就这么样。要不然就像现在这种情况，我都不敢让二宝和小花在外面待着，我怕他闹的时候回头再波及到。那好了好了，哎呀，爸爸你给我回去来，我想守着你，给我回去来，爸爸来，给我回去来，爸爸回去来，爸爸回去，回去爸爸。别墅梦啊，稀碎是不是啊？不是啊，稀碎稀碎啊。好了家人们啊，没有拍过咱家辣椒酱的啊， good luck 辣椒酱啊，没拍过的老铁们拍一单尝一尝啊，非常好吃的一款辣椒酱啊，下饭神器啊，香菇啊，鲜椒酱啊，鲜椒辣酱啊，非常好，这一罐80克家人们啊，1.98元啊，10罐起拍啊，非常好啊。好了家人们啊，咱们人气票咱别送了啊，咱留点啊，咱留点好不好，感谢大家啊，感谢啊，我背包里还有一个一键全送，是不是啊？就咱家现在这种情况，你送多少人气票，我估计也够呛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好了，家人们啊，我下播了啊，下播了啊，咱们明天见吧，啊，明天没啥事儿，是不是啊？拍完段子再直播，你看效果又是一个，是不是啊？二宝像有孕，长得没娃儿，那做 B 超了呀？大夫确实是一个都没看着，是不是啊？一个都没有啊？那你咋整啊？是不是啊？感谢大家啊！好了，人气票别送了，我下播了啊！我留着点，明天给我送啊！好了，家人们，拜拜！那小黑粉，我越不让送，他越送了，咱气人呢这一天。拜拜，小黑啊！感谢我小白姐、肉鱼姐，还有文雅姐、拉布拉多、梅西、晨光、最美时光、大迷糊、风格人、乌蒙蒙啊，浪漫阿姨，谢谢，感谢大家啊！下播了，下播了啊！拜拜。